我不敢说话。为什么不敢说话呀？因为我害怕。怕什么呢？因为我长得太可爱了，不害怕一张嘴说话，别人就会把我抱走。普通话，普通话是我们全国，是我们全国的通用语言。哎，睡前擦香香会变更漂亮。地球不爆炸，窗我都不下。你要拿我跟猪比，猪都害怕。这一睁开眼，我就盼着放假。如果不是迫不得已，我都懒得说话。大西子，大狮子，大西子。发福德，小海豚，小海豚，大灰龙，大灰龙，大鸡鸡，大蜘蛛，大鸡鸡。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我好？妈妈，哎，爱不爱妈妈？爱妈妈。有多爱妈妈呀？爱。每一次下课的。都比上课的的声音要大得多，兴奋很多。很多同学都说你脾气好，是真的吗？是的。为什么啊？因为我脸大，翻脸翻得慢。妈妈，不牛逼吗？最近很多人说你是傻子，你怎么看？几个人说的？两三个吧。没关系，还有好多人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什么？谢谢谢妈妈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你过年有压岁钱吗？有压岁钱。有多少钱？有两块。就两块钱了？那你好穷哦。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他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大西子，大狮子，大西子，大西子，发福德，小海豚，小海豚，大灰龙，大灰龙，大鸡鸡，大蜘蛛，大鸡鸡。什么？谢谢谢妈妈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妈妈，闭嘴，眼泪擦掉。还哭吗？准备死了。笑一个，笑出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要弟弟们，我要弟弟们，爸爸爸，你别笑，我爱你。为什么我妈妈有个这么漂亮的宝宝，可爱到爆？说发了工资就请我喝奶茶，这么久过去了，我很担心你。你说被开除了？
小狗乖乖，小狗乖爱乖，聪明活泼啊，淘气又可爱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喜欢做什么？飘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焖又辣鸡。莫生气，莫生气，别人生气我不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，生气伤身又费力，我若气死谁如意呀，谁如意。啥？要是他不见呢？他能不见啊？他见见，他见也得见，他不见也得见。没文化真可怕！我想喝西北风，可是我都分不清哪个是西北。生气归生气，我又不是不喜欢你了，你就不能哄哄我吗？哼！不想去上学。不想去上学，长大能干什么？放羊。放羊？放羊少一只你都不知道？放一只。放一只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减肥了，不跑完五公里，绝不罢休。哈！吃饭了。多吃一口挡肉，少吃一口肉不瘦。哎妈，我电脑醒了，还是不管胖不胖了吧，吃吧。不丑啊，一点都不丑啊，谁说你丑了？那为什么他们都说我长得像你呀？不想去上学，不想去上学，长大能干什么？放羊。放羊？放羊少一只你都不知道？放一只。放一只。普通话，普通话是我们全国，是我们全国的通用语言。
是我妈妈勾成了这张嘴，又搁这胡说八道。向十位建议，要是他不见呢？啥？要是他不见呢？他能不见啊？他今天他见也得见，他不见也得见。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我好？别人都说我胖，还说我没有搏击，我不能再吃了，但是我好饿呀。